钟声终于敲响，勿谓言之不预。中国最强警告，美国听懂了吗？台海行动的预兆。最近，美国不断就台海、香港等问题干涉中国内政，是可忍孰不可忍。中国这次真怒了，美国再不收手，将有大动作。终于来了，人民日报的钟声敲响。7月24号，人民日报客户端发表署名为钟声的评论文章，文章警告美方应当彻底放弃把台湾、香港当棋子的欲念，若选择继续进发，中国定将坚决反制，奉陪到底。中国态度说到做到，勿谓言之不预。人民日报钟声，勿谓言之不预，这几个词语串在一起，中国人最明白这六字谏言的权威和分量，这就是给敌人送终的钟声。历史上，自新中国成立以来，勿谓言之不预仅在人民日报出现过3次。第一次，1962年印度军队侵犯中印边境，当年9月22号，人民日报正告印度当局勿谓言之不预也。随即解放军开始对印自卫反击战，打得印军节节败退。第二次，1978年，越南军队侵犯中越边境，12月25号，人民日报再次警告越南当局勿谓言之不预。随即，我军边防部队对越展开自卫反击战，差点打到河内。第三次，2019年中美贸易战，人民日报再次发出这一警告。随即，我国对美贸易战全面开战，打了2年，结果是美国对中贸易逆差越打越大。美国官员多次坦言这是最愚蠢的决定，但现在想取消却下不来台。可以说这是中国人民最强警告。为何这次人民日报突然发出这一警告？最近美方炮制所谓香港商业警告，无端抹黑香港营商环境，还非法制裁中联办多名官员。在23号，中国宣布对等制裁。这几年以来，这样的交锋已经出现多次，先后在涉疆、涉港、人权问题、网络问题等方面造谣，扮演人权教师爷、拉小圈子围堵的丑剧。美军机甚至大摇大摆抵达台机场，美台勾连愈演愈烈，切香肠是越红线，事不过三。下次来估计就不知道会发生些什么了。这篇社论还警告美方不要以为世界上任何地方都能容忍美方长臂管辖，也不要以为美方拥有单方面定义中美关系护栏的特权。美方仗势压人、傲慢偏见那一套，在中方这里根本行不通。美国听懂了吗？这话一出，除非美国悬崖勒马收手，不然会有大动作的，像是要在台海有些行动的征兆。无论如何，我们耐心已经到了底线，这是对美国军机屡次打擦边球的最后警告，美国好自为之。美国副国务卿还没到，中国的反击就已经来了。发生了什么？为什么美国内部坐不住了？近日，中美双方终于敲定会面时间地点。美国副国务卿谢尔曼将于25号至26号访问天津，与中国外交部主管中美关系的谢峰副部长会谈。随后，王毅国务委员兼外长也将与谢尔曼见面。据悉，此次谢尔曼访华是希望同中方就中美关系交换意见。可就算中美双方此次进行了会谈，两国关系真的会有所缓和吗？根据环球网的消息报道，依据反外国制裁法，中国决定对美国7个美方人员和实体实施制裁。外交部官网发布发言人就此作出解释，声称16号，美国国务院、财政部、商务部以及国土安全部发布了所谓香港商业警告，打着这样的幌子，美财政部外国资产控制办公室将7名香港中联办副主任列入特别指定国民清单，实施金融制裁。这种无端抹黑、非法制裁的行为，严重违反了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至此，中方坚决反对，予以强烈谴责的同时，对美方错误行径采取了对等的反制。美方无端制裁中方7人，中方也可以正当防卫。联大相关决议曾多次强调过，反对一国滥用法律域外效力。现在我国启动反外国制裁法，就是一种阻断立法、反制裁、反干涉。在中美双方即将会谈之际，或许在外界看来，给两国缓和关系增加了难度，但实际上中国时机抓得正好。近期美国方面一边频频释放出想跟中国谈的信号，可另一边对中国的挑衅打压制裁根本没有停止。在分析看来，美国不过是想用这种方式逼中国上谈判桌，可中方早已经有言在先。美国若是想跟中国谈，就拿出诚意来。现在我国没有看到一丁点诚意，反而是美国持续打压。冲这一点，足以说明美国不是真想缓和中美关系。既然如此，中国何不趁会面前重敲一下，让美国清楚中国的态度？值得一提，此次美国国防部在对外宣布美国副国务卿谢尔曼访华的同时，还扬言想从实力的地位出发跟中国谈判。就这居高临下的模样，中方在第一时间给美方打了一剂预防针，明确表明要求美方停止干涉中国内政，损害中方利益。对于美国的阴招，我国不是不清楚。在此背景下，就算美国副国务卿还没到，但是针对中方的制裁，我国也不能再忍，直接出手反击了。就如国际评论的那样，美国内部怕是要坐不住了。中国现在已经不好惹了，美国再想使阴招行不通。
50艘军舰，40架战机，直接对到美家门口，美俄正面硬刚，为什么中国却被逼上梁山？这次国人是真的着急了。消息显示，近日北约各成员国首脑在布鲁塞尔峰会上达成共识，任何企图攻击北约单一成员国卫星或者其他航天设施的行为，都将被视为对北约全体成员的攻击，进而通过行使北约集体防御条款。此举旨在促成北约的太空军事同盟，打造海陆空天网络五位一体防御体系。很显然，这一共识就是冲着俄罗斯来的。就现阶段来看，全球只有俄罗斯才会让北约集中全部力量去对付，也只有俄罗斯能在空天领域对美国构成威胁。这些年来，美国为了维持自己的霸主地位，在经济、军事等多个领域对俄罗斯实施了全面遏制措施，怂恿自己的盟友挑衅俄罗斯。现在北约各成员国首脑又达成这样一个共识，尽管没有确切的消息可以证明有美国的功劳，但是听从美国的可能性很大。北约虽然并不想真的跟俄罗斯打起来，但是奈何能有美国的撑腰，自然不会放弃对俄罗斯的威慑和制裁。就拿上个月的欧洲捍卫者2021军事演习来说，北约16国28000名士兵强势集结，在俄罗斯家门口进行军事演习，如此强硬就是在警告俄罗斯。事实上，北约每一次军事演习目的也都非常明确，就是借美国的手对俄罗斯进行战略围堵，而美国同样也是希望能够拉拢盟友对俄罗斯打组合拳。毕竟俄罗斯的血性，美国不是没有领教过。可令美国怎么都没想到的是，就算是这样，也没能够威慑住俄罗斯，反而引起俄罗斯更大的反应。面对美国和北约的做法，俄罗斯直接集结50艘军舰、40架战机，对到美国家门口进行军事演习，还强制下令周边美国商船撤离。与此同时，在演习期间，俄罗斯出动了鄂木斯克号巡航导弹核潜艇和瓦良格号导弹巡洋舰，甚至向白令海的一个演习靶标发射了反舰导弹。俄罗斯用实际行动完美向美军展现了自己的实力。而面对美国的抗议，俄罗斯更是以牙还牙，声称这是自由航行，无视美国的警告，并且直言美国没有权利干涉，瞬间让美国尝到了被制裁的滋味。真不愧是俄罗斯，就是霸气。可就是因为反击得太漂亮，中国一度被逼上梁山。不少国人着急了，呼吁中国什么时候能向俄罗斯学习。俄罗斯接连反击，每次都给中国做了好榜样，俄罗斯都该替中国着急了。倘若中国能够像俄罗斯这样强硬，想必现在美国及其盟友早就不敢在中国的地盘上放肆了。美国再三挑衅，屡屡出手，人民日报发终极警告。警告的又是什么？为何说人民日报的发声可能是反击的正式开始？最近美国越来越过分了，对中国再三挑衅，屡屡出手，从运输机三降台岛开始，到常务副国务卿舍曼访华，以及在访华前非要出手针对中国香港，已经完全踩在了中国的底线上。对此，中国直接就不忍了，立即出手反击。从新闻中我们可以看到，几乎就是在美国发出制裁后，中国就直接用反外国制裁法，同样反击制裁了美国的亲民人员和组织。这还不是最严重的，重点是随后人民日报就对美国发出了终极警告，美方醒醒，勿谓言之不预。整篇文章中的中心内容也很简单，直接就说了，美国不要总把台湾和香港当做自己的棋子随意摆弄，这是中国内政。如果美国继续不听劝告，那么中国必定会坚决依法反击到底。中国的态度就在这儿，美国别当中国在说笑，中国绝对说到做到。勿谓言之不预，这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要出手了，而你受到攻击之后，可别说我没有提前警告，简单的放在如今的中美问题上，那就是明明白白的告诉美国，中国将直接动手反击。而且这一点在这次的香港问题上已经能够看出来了，因为在美国发出制裁后，中国并没有再用语言警告美国，反而是直接就动手反击。再从另一方面来说，勿谓言之不预，这话中国说的并不多，但是每次说出口都必然是在最严重的时刻，甚至可以算得上是战争开始前的预警。就比如1962年对印度发出是可忍孰不可忍，随后对印自卫反击战打响；1978年对越南发出我们的忍耐是有限度的，对越自卫反击战打响。所以这句话也可以说是中国的反击正式开始。当然有一点必须要再次强调，人民日报专门发表评论，文章中也再一次给美国画下了38线。如果是为了解决双边关系，那么中国可以敞开大门和美国深入交流，但除此之外，美国非要选择动手的话，那中国必将奉陪到底。简单的一句话概括，谈可以，打奉陪，其
妄想。中国态度一直很明确，但是偏偏有人当中国只是说说而已。结果这回中国直接发出了终极警告，就看还有谁敢来撞枪口上了。另外这件事还挺有意思的，也不知道美国是不是知道已经踩到了中国的底线了，所以自己干脆就不动手了，反而怂恿英国军舰闯一闯中国南海岛礁的12海里领海，还说英国不闯就和美国关系不好，试图以此威胁英国。那么对此英国将会如何选择，咱们或许可以拭目以待。不过如今人民日报已经发出了最后的警告，不管是美国自己还是美国怂恿的英国，一旦真的继续挑衅中国，那么印度以及美国自己当年在越南的下场就是最好的前车之鉴。建议不管是美国还是英国，都最好多翻翻历史。